开始。好，各位小伙伴，大家好呀！我是文档工程师海谦。听到这样的开场白有没有很熟悉啊？对，我就是之前经常为大家做视频的那个文档工程师。那么今天呢，将由我来为大家分享如何连接 OceanBase 租户。刚才我的同事何顺分享了如何创建租户。那么创建好租户的话，是需要和 OceanBase 连接的。这个时候才可以去顺利的使用租户。那今天我就会为大家分享如何连接 OceanBase 租户。连接 OceanBase 租户的话，有几种常见的方法，比如说我们可以使用 MySQL 的客户端去连接，或者呢去使用 OB 自带的客户端 OB Client 去连接，再或者呢我们还可以用一个通用的数据库连接工具叫做 dbeaver 去连接。最后的话，还有一种推荐的方式是使用 OceanBase 自己开发的 ODC， 也就是说 OceanBase Developer Center。OceanBase 的开发者中心去连接 OceanBase。那么接下来我会为大家一个一个的讲解这几种连接的方式。比如说，现在大家看到的是使用 MySQL 的客户端去连接 OB。那么其实跟传统的连接 MySQL 的方式是一样的，只是这儿不一样的地方需要大家注意，用户名的形式是不一样的。好，敲黑板划重点，这是我们第一个考点哈。我们这个杠 U 后面的用户格式有两种，一种呢是用户名，比如说我们这儿的例子 root@sys 是租户名，然后井号带上集群名。那么另一种方式的话，就是把这种连接方式倒过来，先是集群名，然后冒号租户名，然后再用户名。接下来的话就是指定端口。如果是直连 OB 的话，那么它的默认端口就是2881。哦，我好像又给你们透露了一个重点。那么如果是使用 OB 的代理，就是 OB Proxy 去连接的话呢，端口号就是2883。但是如果大家是使用的集群，还是比较推荐使用 OB Proxy 去连接的。这杠小 p 的话就是密码，然后杠 c 呢是表示在 MySQL 的运行环境中不要忽略注释，杠 a 的话就是说告诉 MySQL， 然后连接的时候不要去自动的获取统计信息。OceanBase 的话，它是数据库的名字，指定连接到哪个数据库上面去。如果指定了的话，就直接会连接到我们指定的数据库。如果没有指定的话，那么在连接过去之后呢，会发现就是 none。接下来是一个例子，就比如说我现在连上的这个状态，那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是没有指定数据库的名字的，所以呢，这个 MySQL 后边它显示的就是 none。接下来的话就是使用 OceanBase 自己的命令行客户端工具 OB Client 去连接 OB。那么刚才我也说了，它跟使用 MySQL 客户端的连接方式其实是一样的。那不一样的只是说要把前面的 MySQL 换成 OB Client 就可以了。那么怎么可以使用 OB Client 呢？大家可以从我们的官网上直接去下载它的安装包。而且 OB Client 它也是一个开源的工具，感兴趣的小伙伴呢可以去 GitHub 上去了解一下我们 OB Client 实现背后的一些原理。再接下来就是使用 dbeaver 去连接了。dbeaver 呢，它是作为一款通用的数据库客户端工具。那么如果是使用 OceanBase 连接的话，也是借助的是 OceanBase 提供的 JDBC 驱动。现在使用 dbeaver 连接 OceanBase 的话，其实我们是直接选的 MySQL。
不过，如果大家使用的是最新版本的 dbeaver 的话，会发现 dbeaver 现在是支持 OceanBase 的。不过有一点需要大家注意 ，dbeaver 现在只支持连接 OB 的 MySQL 客户端 ，Oracle 客户端的话还不支持。之后我们也会不断的为 dbeaver 贡献代码，让 dbeaver 支持 OB 的 Oracle 租户的连接。那么我们再往下看，就是我刚才说的使用 ODC 来连接 OceanBase 了。那这个 ODC 的话，它其实就是专门为 OB 量身打造的图形化客户端的工具，也是跟 OB 兼容性最好的。那肯定啊，因为是我们自己开发的，专门为 OB 量身定造的嘛，定制的嘛。那现在的话，其实就是一些介绍。接下来的话，我会为大家大概的去演示一下我们的数据库是怎么连接的。现在我们来到我的终端，首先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 OB 的集群情况。我这个集群呢，我是使用 OBD 来部署的。我们来可以大概看一下 OBD cluster， 然后 list。我们可以看到，我这儿有一个名字叫做1-3的集群，然后它的状态是在运行中。为什么叫1-3？是因为我是在一个单机上模拟了一个3节点的 OceanBase 集群，有没有觉得很熟？这个其实就是上节课的作业。那么我们再可以去 display 一下，看看我们这个集群。我把这个命令放到最上面，方便大家看。然后 OBD cluster display， 那我没骗你们吧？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机器上起了3个 OB server 的节点，然后端口号是不一样的，然后呢还起了一个 OB proxy。还是把这个命令放到上面去，接着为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去连接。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命令，现在的话我是在使用 MySQL 的客户端去连接，然后-H 的话，大家记不记得？这是用来填什么？填地址的地方。然后-P 的话呢，是来指定端口号的。因为我这儿是一个集群，所以我是用代理来连接的，就是2883。那么-U 的话呢，是我刚才反复强调过的，这是也是跟 MySQL 不一样的地方。OB 的格式的话是用户名租户名，然后井号加上集群。那么-A 是什么？大家好好想一想，刚才我也说过。那么-P 呢是用来指定密码的。这儿的密码其实是可选的，但是我为了安全起见，我为我的账户设置的密码，所以想连接的话是要输入密码的。比如说 Enter password， 那你们肯定是看不见我的密码。那么现在我们就连上了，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此时 MySQL 后面是 none， 那也是因为我刚才在连接的时候没有指定数据库。我们可以看一看有哪些数据库，然后我们也可以试着尝试的使用一下其中的一个。那这个时候的话，就会提示数据库变过来了，然后就是 OceanBase。那这是使用 不对，这是使用 MySQL 来连接。那么使用 OB Client 连接呢，其实是一个道理。就比如说我现在的这个，我现在是使用我自己的业务租户去连接 OB 的，但是不一样的是，我在这儿用的是 OB Client， 也就是 OB 的官方的客户端。跟上一个命令不一样的地方，其实就是把 MySQL 改成了 OB Client， 并且我在这儿使用的是明文密码，也是为了方便大家去看一下。还有就是我指定了数据库，那么我们可以执行一下。这个时候的话，就直接连上了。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会为大家演示一下如何使用 dbeaver 来连接。首先，我要打开 dbeaver，
但是按照我的经验的话，可能打开 dbeaver 需要一些时间，大家可以等一下，或者我们尬聊一会儿。dbeaver 的话，刚才我也介绍过了，那它其实呢就是一个数据库的工具，它的受众比如说有开发者，还有 DBA， 还有一些想做数据分析的一些人。然后它支持的数据库也是挺广的，就像我刚才说的 dbeaver 它之后也支持了 OceanBase。好，现在大家可以看到我的 dbeaver 已经连接上了，然后上来就给我报错，什么原因呢？说是不能连接到数据库，这个是因为我之前用 dbeaver 连接过一些数据库，但是我的环境已经不在了，所以它肯定会报错的，这个我们忽略。然后 tip of the day， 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学习一下。大家可以看到在屏幕的左方，然后就有一些我创建好的连接，这个打叉的就是刚才那个报错的，我们可以忽略。旁边这3个都是好的，我们可以大概来看一下，我们右键点一下，然后可以点编辑连接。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服务器地址，当然这个地址的话是我自己的，通过加密的，你们是用不了的。然后端口的话呢是2883，因为我是集权，我是用代理 OBProxy 连接的。然后数据库可以指定，也可以不指定。如果不指定的话，就是直接是 none， 也是跟刚才的终端连接是一样的。接下来的话是用户名，还是我强调过的格式，再有就是密码。那么为了更生动形象呢，我就不给大家看现成的连接了，我可以来点数据库，然后新建连接，现场创建一个。那在这儿的话，我们就要选的是 MySQL。之后的话，如果使用最新版的 dbeaver， 就可以直接去选择 OceanBase 了。服务器地址要填我们实际的 IP 地址。然后端口号的话呢，我刚才强调过，我们要填什么呀？2883，对不对？当然，如果你是单机的话，你也可以直接去用2881连。那数据库的话，我说可指定可不指定，那么我们在这儿就不指定了。然后就是我们的用户名，这可能是我说的第3遍喽，是用户名租户名，然后井号集群，然后集群呢其实也是可以省略掉的。再来的话是密码，这儿的密码是可选的，如果你设置了密码，你就要把密码填上；没有设置的话呢，就不用再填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点击测试一下连接，它会告诉你已经连接上了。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 dbeaver。dbeaver 介绍完了的话，我会为大家介绍 ODC。ODC 打开其实也是需要一些时间的，所以机智的我就提前打开了。ODC 的页面是这个样子的，也就是嗨，欢迎来到 OceanBase 开发者中心。那我们可以看到左侧有一个个人连接，然后下边的话列出来了我现有的连接。我们可以看一看现在的连接是个什么情况。这个是我打开的连接，其实我们应该看的是连接管理。好，加载中，加载出来了，我们应该看的是编辑。这儿的话，需要我们来指定的是所属区域。什么是所属区域？我们可以把鼠标悬浮在那个小问号后面，它就会告诉你是连接实例所属的区域。就是说，你的
环境是怎么部署的。如果你是自己部署的，你就选择独立部署；如果是阿里云的 ECS 的，你就选公有云。还有就是连接模式。连接模式的话，因为我们是社区版的 OB， 它只是支持 MyCircle， 我们这儿就要选 MyCircle。连接名称的话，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起个名儿。然后就是主机名、端口、租户，然后默认的数据库跟刚才一样，也是可以不填的。还有就是数据库的用户名，还有就是用户的密码。那么也是一样，为了更具有说明性，我们就在这儿现场创建一个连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点击右上角的新建连接，然后选择什么呢？我是独立部署的，所以我们要选择独立部署。然后连接模式呢，选择 MyCircle。但是 ODC 它和 dbeaver 最大的不同是 ，ODC 它有一个智能解析，不知道大家看到没有？有没有注意到智能解析下面这个框，我们是可以把刚才用终端连接的连接串给它复制过来，然后呢，我们再点击一下智能解析，这个时候 ODC 就会自动的把相关的东西给我们填好。那我觉得这还是挺方便的，就像大家平时寄快递的时候，淘宝一扫，然后直接地址就什么的都填好了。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可以测试一下连接，没有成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没有写连接的名称，这个其实是一个必填的项，我们随便填一个，然后此时再测试一下，那么连接就成功了。那今天我为大家分享的内容其实也就这么多。之后的话，还有一块内容是如何使用 ODC 基于 OceanBase 的租户做一些开发。这部分的话是录播内容，之后的话会由我们的相关同学发到对应的渠道上面，也欢迎大家去看。那么最后，我知道你们关心什么，我们的抽奖环节要来了。那么将会由我们可爱的运营妹子把我们的题目，是题目不是答案啊，是题目发到我们的群里，然后游戏规则还是老样子，前3名同学会有奖哦。那么拼手速呀，还有我刚才敲黑板画重点的都是考点哦。最后友情提示，不一定是单选，是不定向选择题，请大家看好。那么现在我们开始抢答吧。有同学眼尖发现了我演示的时候没有井号集群名。对，这其实也是一个考点，集群名其实是可选的，但是我们的建议是，如果是通过 OB Proxy 来连接的，一定要带上集群名。如果是直连的话，集群名是可带可不带的。这位同学很认真，眼睛也很尖，本宝宝表示很开心，很欣慰，感谢这位同学。那么我们第一道题目是什么呢？我为什么还没有看到题目就有人在发答案了？友情提示一下，不要被误导，我说了是不定向选择题哦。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到回答正确的同学，大家努力。好，第1位、第2位、第3位，好，都出来了。那么我们前3位同学已经定了，有没有